大清早嘘，别放，放心儿，拿去吓吓我姐。Promise。假的，这假的，你看。姐夫，你真过分。姐夫，你别生气了，我帮你发泄一下。怎么办？打吧，姐夫。打就行了，我也觉得我姐对你挺过分的。姐，你看这都多大仇啊！你听我解释了吧？这次也是美丽的赏花。慢点，老婆。姐夫，你打个就行。我也觉得我姐最近挺过分的。哎哎，不是姐，哎，你们让我冷静一下。吃什么你？